就那给他就好了。钢琴有放吗？兄弟姊妹，大家平安。遮每早起，咱拢需要先来问大家，家己一句话：你是什么人？你是什么人？对，我是上帝宝贝囝。来，大家搁一摆。我问讲你是什么人的时，你讲我就是上帝宝贝囝。来，来，你是什么人？是，咱是上帝宝贝囝，所以兄弟姊妹，咱有一个阿爸爸上帝是荣耀尊贵的上帝，所以咱今仔日咱要用诗用歌，咱今仔日来到遮就是要来敬拜、来学乐，咱这个荣耀的主上帝。来，咱来献开新圣诗，新圣诗24首，旧圣诗71首。来，这首的诗歌来讲，我心学乐只愿上帝，我心学乐只愿上帝，万民合来依靠的，上回一定下面满满，咱就学乐来滚我，学乐敬拜，学乐敬拜，学乐永远华君王，咱来学乐一个永远华冠第一站的来。我心学乐只愿上帝，万民合来依靠的，上回一定下面满满，咱就学乐来滚我，学乐英雄，学乐英雄，学。
你竟然这么看重伊？每一届，当咱来思想上帝的疼，伫咱的心中是遐尼大、遐尼丰盛的时阵，咱就搁一届来问家己讲：主啊，我会当做啥物？我会当做啥物？当咱欢喜要来跟对主的一条路，咱就互咱的生命诚做尊贵。因为咱的主上帝已经用荣耀尊贵，诚做燃料来预备你的头壳顶，所以兄弟姊妹，逐日来学祷，逐日来学祷，互咱的心放咱的主来空旷。来，咱这时搁要来吟一首的圣诗，新圣诗498首，新圣诗498首。古圣诗335首，主的福音真道理，主的福音真道理，人人着听伊甲死。若是有听无去行，就是开花无结籽，开花无结籽，非常可惜。主的福音真道理，爱咱得到永远的活命。来，第在来，主的福音真道理，人人着听伊甲死。若是有听无去行，就是开花无结。来，第10个一届，来。主的福音真道理，人人着听伊甲死。若是有听无去行，就是开花无结。来，第20来，万在伊的所欢喜，就是相信道理。来，第20个一届，来，万在伊的所欢喜，就是相信道理，决心愿意靠主，只怕行路勇敢伊。第30来，可给心的归期，因爱和平甲欢喜，因来临主把良生，温柔节节高扬。来，第40来，那就相信来不及，掌握心命那给你，世间受尽奥秘，专心对主无差异。兄弟姊妹，咱信主的人是有福气，因为咱的主是遐尼疼咱，咱的主收束予咱的福气是遐尼大。咱跟对伊的人，毋但是今生有百倍的祝福，就是比人生就是上介好的永远活的活命。要甲主三角同坐倒的喜乐，拢要收束予咱。所以兄弟姊妹，主的福音真道理，当咱已经听见伊的话，咱就安安了了，毋通来放离。互咱的人生，因为有咱的主上帝甲咱三角连结，加添济济丰盛充实，互咱的心伫伊的内底有心满意足。咱即时三角来祈祷。
主啊，满心感谢你的恩典，祝你何等大喜放伫阮的心上，为了阮世间人，祝你来到伫这个世界，流出你的宝血，救赎阮脱离遐罪恶富贵，医治阮软正软弱的心灵。主啊，阮的心实在是真容易受伤，总是你的圣心不断加添开来伫阮的内底。互阮会当刚强壮大，搁有主你的温柔之爱伫阮的内底。主啊，阮的人生虽然有济济重担，总是主你讲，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伊若落破过当代人，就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当阮学你的款式，当阮来谈你的答案时，阮伫你的内面是何等的天可。因为主真侪阮的关靠，真侪阮的保护，主阮满心感谢你。阮只是搁一摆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阮要领受你的话语，恳求主你的圣心，只是临到伫阮众人心中。主啊，将你的话、宝贝的话、活命的话来进入伫阮的内底，互阮的灵搁一摆得到食饱。主啊，阮的灵要喙干。你的圣神用你的话阮爱伫阮的内底，互阮灵会能把足，互阮会当搁一摆刚强壮大，徛伫主你的恩典中，来行做主你爱阮所做逐样好的事。满心感谢主的恩典，祈祷感恩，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我的心心啊，因着学了摇花，因啊伫我的面前，也着学了伊的性命。我的心心啊，因着学了摇花，毋通有伊一切问题。伊下面你拢总会做，伊个你拢总会比。伊记着你，记着你的性命，发你的死亡，用忍耐甲主比做你的边缘，用好米作你的心愿，互你少年成就有教。咱是要来信息，是信息的信息。我心活络上帝，万民他把伊下面，社会伊的下面慢慢，咱就活络来活，活络进化，活络进化，活络永远化。现在是今日来进来修。万民
万大名。阿门。感谢。经文33篇，一篇189篇，我来记，咱做做代志。上主啊，你有感谢我，捌我。我一你拢知，对真两你嘛看做我的心思。我听我应，你拢在看。我的所行所做，你嘛拢知。上主啊，我也会追随。你已经知我要讲什么。你知我真啊照顾我，你的亲手保护我。你会知捌遐尼知了。遐尼关心，超过我的了解。去倒位我才会当多听你。行到倒位，你才会当闪避你。我若要上去，你伫遐；我若落阴府，你嘛伫遐。我若飞到林出这边，若是去到即落一边，就拢伫遐。你的手嘛引线我，你的只手嘛会扶我、扶持我。我由我甲我扛起来。叫暗暝，甲我食饭。对你来讲，好暗无算是好暗。暗时亲像日时向日光。对你来讲，好暗甲光明拢共款。上帝啊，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你的心思实在袂算得。我若要算，比海沙较多。若算会了，若袂当测度你的奥妙。上帝啊，求你感谢我，知我的心思。可以让我知我的意念。求你指点我，互我无歹行为。带我行永远的道路。以上，咱做做来祈祷。有比里面的主，阮是要上帝。你是早期的，现在期的，将来期的上帝。我要感谢你。世间富有地位、名声、权势，是无去。但主你是上帝你所赐，互阮的永远、永远拢永远。阮是世间永福，你是阮所做所行的一切福，拢感谢你。主你知，阮的决心，实在拜你做生囝，耶稣基督来到这世间，来教导阮，互阮在做悔改，到你面前，你的下面关怎么做？求主帮助阮，互阮早日骄傲你为阮所做的事问题，来回应你。根据你的上帝小事智慧帮助阮，你牧师传道，为阮教会所做大因福音事工。无论是筹备兄弟圣诞、圣诞节活动，也是讲这周末阮所做的性命教育事工，拢有助力福音支持相关因在。锻炼阮所做各项，拢通得到顺利。咱会感谢你保守阮在阮国家，互疫情无搁继续来看开，互政府会当放心。来放宽来自由进入生活，互阮当恢复这来到你面前来敬拜好你，我感谢你。我也要将姊妹心灵真心灵的健康交予主你，辛苦家庭也这求主亲自来面对，我因再次健康。心灵软弱也这求主你圣神亲自感动因。互因恢复因叫真实回转，为所向往你了，我们来做发展，卖
当嘛无野性。即个也这求主任嘛，亲自观念啊，高收因出入台外拢有安排。咱要将逐人所做使用工商、生活，拢包括在内。求主让事福气，阮逐人拢会当用渴望的心来感恩一日面前，仰望你，领受你祝福，使阮身心灵拢一直健康甲平安。阮感谢，让阮再去智慧交付给你，以做奉主耶稣。阿门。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求赐我平安。阿门。我哋要来听普鲁士班应邀与话主。
我主感谢服务时间，咱是要来讲到上帝话，再到约拿书，约拿书，咱们对语篇。咱来研究，咱就会来看约拿书来第一章，我为以马阿米乃的囝约拿讲，你来伊个大城，出声应甲伊，因为因的罪恶靠到我面前，若是约拿起来，爱走去伊是我就去约帕。拄着这船，要去伊就互伊船搁找，甲伊这船，要带伊去他是上叫妖我，总是妖我互海起大风，海中风景真好，你甲船咧看，水手真惊，人爱求伊的上帝。因用船来会面，一无海，因为要互船较起，独独用那一定落船都底，倒咧好问，就讲甲伊遐对伊讲，你这个好困的老汉，啥事安尼起来，又叫你的上帝，讲在上帝看做咱。互咱免面无，伊三甲我讲，来啊，咱来聊头。我拄着即个灾难，是因为啥物人的因果？伊安尼伊面头就了着用，因为伊讲，啥物人讲，咱拄着即个灾难，是因为啥物人的因果？你做啥物事业？对倒落来？你的所在伫倒落来？你上啥物做？伊应讲，我是伊顶的来人，我敬畏伊顶的上帝邀我，创造大海下大地的，遐人就定定对伊讲，你所做的是啥物事？因为遐人在伊闪电了我，是伊人应该伊讲的，因为伊讲，对在你互海平定，因为海已经愈较去哪大，伊甲伊讲，你掠我引落海，海就平定，因为我知你拄着这个大风。为着我的因果，若是遐个人是咱过少爱来有山，总是袂用，因为海应较去哪大，遐因就求着了我讲，了我切留，无得因为这人的性命，互你死无，无得用无做话。为你我，因为了我，你照家己的意思来行，因就了用引落海，海的大应就平定，遐人就大敬畏了我，献祭互了我，搁下愿了我比万大鱼吞用那鱼吧。来三名。感谢咱学议会所领导，这是咱要来用在去咱要讲的道理是，是个大家人生竞争者，平安。这个题目有啥意思吗？什么叫做平时
尊表，哈，就是无搁较，莫搁较惨嘛，有没有？吼，即个损就是损失，对不对？吼，啊，到什么所在，咱会使结果安尼较惨落去，慢慢会使安尼有无？爬起来，吼，咱今仔来照着即个永纳书来读即个永纳书第1章，咱即摆第1节到第17节就是第1章哦，吼，完整的1章。其实永纳书只有4章尔，你转去吼了后，你会使学利用即个咱今仔日是安跳日嘛吼，安跳日就是要来歇困，要来兴奋上帝，对不对？咱今仔日会使转去，把这4章一口气拢安怎，甲读完，你就搁较了解讲啊，是安怎即个下降的人生爱找着人生条。啊，后礼拜的讲义堂呢，我要来讲一个题目，就是上帝要甲咱讲，其实啊，恁拢无了解我的心情。吼，后礼拜要讲第4章。好，咱即摆呢来看即个神医呢，伊吼，即个约纳，伊是一个神医。啊，你伫个旧约内底有足侪位神医的，对不对？吼，啊，因拢做啥物代志？因拢伫个传上帝要甲百姓讲的话，对不对？吼，常常伫个传上帝的话。啊，即个约纳伊嘛是共款啊，甲遮个人共款，拢爱去传上帝的话。只是呢，以往呢，这神医啊，因伫咧传话的时阵呢，因是甲谁传啊？传互啥？以色列的神医当然嘛是传互以色列的百姓，对不对？啊，即个约纳伊无共款哦，伊传互啥？传互啥？伊上帝派伊去传互即个外邦人，而且是即个亚述国家即个，嘿，亚述国家即个百姓，伊即个尼尼微就是亚述的啥物？首都，嘿，首都吼，首都，吼，这是真特别的。第一解，上帝叫一个伊的神医伊的仆人去传话，互即个受敌，互即个以色列的敌人，吼，这是真特别的所在。第二个特别的所在呢，咱拄仔读咱就知啊，吼，真侪神医因拢安怎做？像遐尼好大胆，上帝叫伊去做代志，伊安怎？逃走，吼，绕跑，吼，这个是第二个特别的所在。以往呢，咱即摆咱看到即个 PPT 啊顶悬有讲，即个何西阿神医是安怎？即个何西阿神医，上帝叫伊去带一个呢，就是淫乱的即个妇人人，伊嘛是安怎乖乖啊讲好来去带，对不对？带转来去心无命，好，真侪届拢安怎逃走吼，啊伊搁甲掠倒转来。啊，另外即个啥物以赛亚神医，伊做啥物代志？上帝讲，啊你去传我的话，啊去传的遐个人安怎？无人伫要听的人吼，啊伊传有路用无？做白工，毋过伊阁是顺服上帝，讲好，我来去讲，吼。啊，另外即个亚利米，伊阁较惨，伊去传迄个人吼，要杀伊阁爱立吼，伊爱家己立起来，对不对？啊，阁去互关起来呢，吼。所以遮个神医有人像约纳遮尔好大胆哦，讲哦，我歪去阁走互你掠，吼，咱就常常是读即段圣经的时阵，咱就讲即个约纳伊是一个啥物？绕跑先知，吼，绕跑先知。咱来对即个绕跑的先知约纳呢，咱要来看着咱家己。第一个，咱是毋是嘛常常？咱是毋是嘛常常吼，对着上帝的吩咐，咱嘛用绕跑的态度来面对，有无？吼，家己想就知影吼。好，咱嘛来想看卖啊，即个约纳的绕跑，互伊家己拄着啥物代志？咱来为这中间嘛来想，上帝互伊拄着即个代志，搁怎样带伊来穿过即个困难？吼，咱来想咱家己。应用咱家己的心情，咱先压头来祈祷，再来继续来听上帝的话。伊个上帝有感恩伫你面前，感谢你用即款约纳的性命，伊的态度，互阮来看到，真正是阮已经做你的女儿，做你的囝儿，遮尔久的时间，
常常阮家己个话当作是啥物来看待。拄啊，阮要拍开阮个新闻，来求你个信心，搁一摆来阮讲话。阮有无顺利去个所在，请你来向阮来肯定。阮逐人要伫阮个心内，搁较无你个话，搁较来思想你要对阮讲个交代个代志，阮是安怎来看待。感谢主，你很主时甲阮伫地，互阮拍开阮个耳孔来听互清楚，安尼感恩伫你个面前，祈祷奉主耶稣基督个名。好，第一个咱来看，即个约拿伊本来是安怎？约拿好，歹势，约拿伊本来是安怎？互上帝委派着同龄个人咧。即第一节甲第二节讲甲真清楚，咱个迄个笔记内底有写吼。第一节甲第二节讲甲真清楚，上帝呼召约拿来，咧互伊一个使命，委派伊去做一个工课。伊即个上帝伊个口气是啥物呢？是讲约拿你起来，迄个起来是命令的口气，毋是讲你爬起来尔哦。起来我有动作，吼，有个人就起来，像阮下弟弟爱早起时啊起来就坐伫遐平常，拢爱妈妈伫甲拖，哦，起来穿衫哦，起来食饭哦，啊紧紧出去哦，较要去上班，较要去上课。这毋是哦，毋是起来尔哦，伊的起来是命令讲要赶紧行动，袂使搁延迟，要赶紧去哩哩遐呼叫，遐呼叫啥物？吼，即个哩为即个大城呢，是一个真繁华的都市，吼。即个时阵呢，是约拿即个时代呢，是伫个主前第八世纪嘛，吼，世纪第八世纪吼，第8世纪，吼，上帝即个时阵呢，亚述是一个真大的国家，真强势，对，所以伊定常常呢，安怎就欺压以色列即个民族，所以伊甲以色列的关系其实是无好啦，就是不对等吼。但是呢，你看伊虽然是一个真正繁华的都市，啊，上帝对伊的观感是啥物？上帝安怎甲咱介绍即个城市？嘿，上帝讲伊的恶，达到我的面前，哇塞！吼，上帝讲安怎？你赶紧，伊讲赶紧的，约拿你较紧去。意思你赶紧去，你对你遐出声，你家己警戒，因为尼尼的恶真正大，代志严重，因害人放火吼，偷摕物件，无信用，欺负上乡人，可能讲啦，淫乱，佮无道德，遮尔多伫咧上帝目前看做恶的代志，所以呢，审判就要定到即个所在啊。好，听到遮，你也是约拿，你安怎？心内底有一个答案吼，真好，也是安怎？互咱来收定。其实约拿伊接受着上帝即个委派，敢若亲像古早时阵啊，咱皇帝啥嘛，有一个圣旨有无？啊，佮派一个大臣有无？去传达。钦差大人，就派一个钦差大人，要去宣布伊的话安尼圣旨共款。即个钦差大人伊安怎身份安怎？有了不起无？真大嘛吼！伫逐人看到伊拢爱先安怎？拍落对，就敢咱看到皇帝共款嘛，是毋是？吼！所以其实应该爱真有光彩啊，真重要的一件代志。可是咱即个约拿伊是安怎？伊本来是大有福气的啦，可是伊的反应，咱来看，虽然拢无讲啥物话，可是伊做的一切代志，互咱知影，伊安怎？啥嘛？遮吼，伊就开始起来想听耶和华。遮你看到我是用讲伊的文字来写的经文吼，国语比较看得出来，台语看无清楚。用原文拄较看会出来，伊就是路教，上了船，伊是伫咧原文，就是希伯来文，伊毋是上了船，伊是落去了船来，伊嘛是下到的意思。啊，即个讲路到船底，吼，好，即拢是路教。
去，上帝爱伊去第二年，啊，伊走去塔西，一个东边，一个伫咧西，嘿，一个伫咧东边，一个伫咧西边。上帝爱伊去遮，啊，伊走去遮，吼，看，就是吼，咱正常嘛会安尼啊，叫伊往东，就要安怎？往西，真无乖吼。本来伊就是安尼，负责上帝指派，选择一个讲绕跑的旅程，吼，真辛苦呢。啊，就真侪人伫咧摇讲，啥怎？伊要走互上帝了，遮尔好的人生伊无爱，无爱伫。啊，其实有足侪人伫咧讲，有人伫咧摇啦，即张，咱伫咧第一章还袂讲出啥物原因，其实第4章讲出来嘛，我嘛感觉毋是心内真正过，吼，安尼看上帝是安怎家标记。咱来看伊，足侪人伫咧讲吼，伊因为吼是民族主义、爱国主义者，有一个爱国的情操，伊的心情就是无愿去干嘛，敌人讲话，无愿意去甲敌人对伫遐，吼。伊也去讲吼，伊感觉吼，上帝个安怎，伊毋知影上帝安怎做，感觉上帝可能会了解伊，安尼伊个安怎，毋甘愿吼，即个拍袂开的心结，吼，我毋知影咱有人安尼无吼。嘛有人伫咧叫讲，约拿呢真有个性，甲家己无合的代志，家己无想要做的代志就拐去啊，管你是啥物讲的话，吼，我要做我家己上重要。有一句话叫做“我喜欢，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对不对？好，我即摆少年人哦，我介意做我家己啊，吼。好，咱佫有人伫咧想讲吼，伊可能是啥物？佫较重要的计划，有家己的计划要做的吼，伊家己想要做的代志要做，所以无用啦，莫叫我啦，吼，无用，好。这个是伊讲的，吼，这是大家伫咧想的。吼，读到遮，啊，你的想就是啥物？你继续，吼，咱来譬如讲，你还袂继续读落去第2、第3、第4章，你拢还袂读，啊，你的想就是啥物？其实遮个摇的，遮个伫咧猜想的遮个人，因讲出来的，即个第1、第2、第3点，拢真正趣味呢。可是咱来详细来想，这是毋是就是咱人常常是会找的道理，找的理由，吼，咱常常就是安尼来拒绝上帝，有无？吼，约拿伊徛伫家己的立场来做选择，结果伊就是家己塞到一个真危险的状况内面。伊的3届落去，首先是落去约帕，对毋对？第2届讲上船，啊，其实吼，我拄有讲啊，原文是讲伊落去船内面，嘛是落去的意思，吼，落去，啊，即摆安怎？落去甲船倒底，搁落去，吼，所以咱今仔日问题就是即个下降的人生，对毋对？即个下降的人生，一站一站，一直跌落去，是要安怎？愈来愈害，性命的状况就是安尼。逃避、闪避上帝，即个经文内底，就表现出约拿的心情甲状况是咱看叫做每况愈下。吼，即个路程真正是辛苦。咱来想看卖，即个继续来看，咱就知影约拿伊的即个闪避有效果无？伊倒去到塔西，啊，耶和华就安尼。抓袂着伊啊吗？无吼。第4节伊讲，总是耶和华予海起大风，海中风影真透，直到船要破，水手真惊。吼，这2节互咱看到啥物？即个1年透天拢伫咧海上生活的这个水手，拢感觉哇，真恐不妙，真惊。而且呢，咱就看到，即个耶和华伊实在是无所不在的上帝，吼。就算讲你逃走，吼，落去到海上，伊安怎闪避袂啊？吼，而且伊是无所不能的上帝，无所不能哦。伊掌管着大自然，
会使叫海中的风影安怎哪来哪大，起风，风影拢听上帝的话。咱拢知影，即个咱拢知影，咱的上帝是无所不灵、无所不在，这是知影尔。即马拄着，有拄着无？拄着，连即个水手安怎？本来拢毋捌无认捌上帝，嘛毋捌听过即个啥物耶和华，因拢毋捌听过，因是外邦人，所以因一开始个心情是啥物？是惊呢？惊因做啥物代志？人会惊的时阵会做啥物代志？开始要想要安怎脱离危险，过来因家己的神，为因家己的上帝来祈求，对毋对？这个底是嘛是安尼。上帝真奇妙，伫咱每一人的心上拢放一个想要找上帝的心。当咱拄着危险的时阵，就是要来找上帝。但是这个外邦人，因知影倒一个上帝无？因毋知呢，所以因透过一件代志，你知影？因惊，佫做啥物？做了足多预防即个大风大影的即个互船较轻，对毋对？想要来会使逃命。结果呢，佫竟然看到一个人伫遐困。即个大公就对即个困去的勇仔讲：你即个好困的人，啥事安尼啊？起来，求求你的上帝！因知影家己的上帝以外，佫有一个上帝。你知影我意思？因是多神信仰的人，但是在因毋知影，原来只有唯一的、独一的真神耶和华上帝。因若来安尼，来当即个大家拢伫咧叫上帝的时阵，拢嘛伊伫咧轮道底伫遐困。咱来想看嘛，这是啥物意思？代表伊心头栽栽，无代志啦，就亲像迄咱读过福音书啊，大风大影的时阵，门徒伫遐安怎？落水伫遐安尼惊尔，耶稣伫咧后壁困，这困甲迄困共款无？有共无？这个勇仔的困是啥物意思？其实勇仔伊上大的问题就是讲，伊知影这一切状况，这大风甲大影，拢是为着要安怎追捕伊来，要来掠伊的啦，要来掠伊即个逃走的即个逃犯的，勇仔的困，毋是忝哦，嘛毋是讲无代志啦，毋是，是伊心内安怎真不准，因为伊感觉伊知影伊倒袂过，所以伊用困假死安尼倒伫遐歪惨。其实伊心内有一个忧闷，伊无法度来发泄。你感觉咱人啥嘛是安尼啊？迄小朋友转来去伫咧学校毋知是被老师骂啊，是被同学欺负，转来就想嘛，面臭臭就倒伫遐咧困。感觉即个勇仔甲咱囡仔饲囡仔共款，看伊安尼，伊用困来逃避问题。即种心内忧闷，明明知影爱去做啥物代志，确实毋愿去做。这是安怎？心内底拍结，心内底拍一个结，毋是蝴蝶结迄个咱即个拍结可能是死结，伊家己就拍袂开别人甲拍嘛无路用，然后上来甲拍去较有路用。上帝较有路用，上帝来甲拍。你有咱来想咱家己，敢有陷落即种的情况内面？明明知影爱去做，煞毋愿去做，搁家己安尼忧闷，忍受嘛，即个勇仔的心内底有一个心结，上帝咧甲拍开，所以咱来看即个勇仔书呢，伊全卷书内面就是上帝一直伫咧引带着勇仔来拍开即个心内底即个结。只有听候即个结拍开了后，勇仔才会使体会着，上帝是安尼疼，毋但是疼伊，嘛疼所有的人，是毋是？伊才会使领受着讲，因免搁逃避，
泰山领袖就讲啊，我就是爱自由来面对现实，来面对上帝咧治办的所有代志。咱就刷落来，咱要来看到即个无所不在的上帝。福音卷啊，第7节到第10节，因就开始念口，就是叫念口吼。念口了，因就知影，哇，原来是咱尊顶载着一位啥物文神，就是即个道范永纳，接待所有代志拢是伊了出来啦，吼。即人就来问永纳讲，爱知影即个会人口，咱是啥物原因啦？永纳伊就讲出一个重点，伊讲啥物重点？伊啥物话拢莫讲哦，吼。伊就先讲，伊就先介绍伊家己讲，我是希伯来人，我敬畏天顶的上帝耶和华。啊，这耶和华佫一个，即个啥物书名号着解说耶和华是啥物？吼，伊就是讲伊是创造大海甲大地。哇，即个水手伊听着大，佫惊一届。本来拄着风雨就惊着，即摆听着哇，即个遮尔厉害的耶和华创造大海，吼，甲天地，惊佫较大个，吼，伊讲，因为啥物佫惊着？伊即摆就伫咧海中啊，拄着即个风雨啊，伊就知影说，哇，即个就是耶和华即位上帝，吼，伊创造海，吼，所以是使做遮代志。伊创造海，有大风甲大浪来阻挡伊。继续往前行，因袂当继续往前行，是上帝阻挡。啊，因要安怎？因对即个水手来讲，因嘛爱有一个停损点嘛，对毋对？伊即摆嘛一直伫咧风景中，安尼愈来愈惨的情况，惊佗惊一个，吼，即摆要干？咱来看即个永纳，伊本来是摕着一本好剧本啊，剧本。这个剧本是上升人生的剧本，会使互伊的人生安怎丰富、有光彩，对毋对？结果呢，永纳伊想骗上帝，互家己陷落伫咧一个危险的下降人生。当作里外不是人，伊即摆是里外不是人，上帝要来掠伊，啊，遮个人讲，哇，拢是厉害的，吼，变成一个歹角色，吼，好，毋但伊家己做要过上帝。连全尊归尊的人嘛，拢互伊连累。咱的上帝安怎做呢？咱即个无所不在、无所不知，谁会当倒撇？会使秘起来，谁会当互伊找无呢？吼，咱来想看，上帝伫咧甲永纳讲话的所在，他出现吗？讲来众圣，上帝即马出现伫遮，啊是讲上帝伊。吼，吩咐了代志了后，去年伊为遐等永纳来，是安尼吗？无吼，上帝是最重要哦，吼，所以甲咱三甲做，咱讲有上帝同在，对毋对？连摩西嘛讲，你无跟我去，我就爱去，吼，上帝是会使甲咱同在，甲咱同去。所以永纳伊走到倒位要去理上帝，到袂离，吼。所以咱个诗篇。139篇就是咱拄仔读的拄仔即个配音文吼，读着对毋对？咱讲耶和华已经感谢我，你嘛答我。我要去倒落，吼，我落去，我起来，你拢知影。所以第7节伊安怎讲？我要去倒落，闪避你的神，我要行去倒落，闪避你的面。我若伫天，你伫遐；我若伫地，人间。你用遐，我若展开真早的翅，飞到海的彼端，日头来徛起，就是天涯海角啦，知影无？吼，你嘛伫遐，而且你的手也要引带我，你的只手要牵我，毋管你走到天边海角，上帝就是要甲你安尼，行过来，行即条路较对，吼。但是上帝要掠你行即条路进前，伊做啥物代志？伊拍开你的心结，对毋对？即个永纳就是有一个心内底会甲拍袂开。继续，咱来看即阵人，
拄着遮尔危险的大风景，拢要保命。咱拄仔讲，遮个水手因嘛是爱甲性命安怎停损点挡着，毋通阁继续安怎有损失，甚至无命。所以因安怎做呢？咱来看水手的态度。因虽然是外邦人，无相信上帝的人，但是呢，因嘛是会有啥物罪恶感，有无？知影啥物是罪？约拿伊互因的方法是啥物？你搁甲我安尼白白的安尼等落海咧，等落海咧好啊，危机就会使解除啊。但是遮个水手因安怎？因是受着良心的影响啊，因会感觉安尼敢好，一条性命安尼等落去所以因第一个时间毋是家己等落去因安怎度过即个灾难？因上好的办法是啥物？我会晓对因家己的上帝来祈求，对毋对？起码知影原因出伫倒，所以因爱安怎？向耶和华这位上帝来祈求，对毋对？所以因祈祷呢，是毋是？咱来看第14到16节，伊先这是14到16节吗？对，歹势，我安尼看无啥有。因先向上帝来祈求，认罪悔改。因知影罪的代价是啥物？死嘛，伊嘛袂使随便害人佮求上帝毋通因为约拿的性命，直到因安怎嘛会无命，对毋对？因讲相信上帝掌管一切，所以上帝安怎会掌管约拿的性命啊？相信上帝呢，对约拿有一个计划，嘛有一个安排。然后因甲怎讲？咱讲好放心，即摆会使甲约拿担落去，摕落海。果然啊，伊摕落去了后，经历着一个佫真佫歪的上帝，海印马上就安怎平定了，这实在是互大家拢解除了危险，咱来看即个水手对上帝的反应，对咱耶和华上帝的反应甲转换。第5节讲，水手真惊，哀求因家己来上帝。甲第10节伊就讲安怎？知影即个原来即个封印是上帝起的因就安怎开始个人搁较大惊，搁惊一届然后就安怎就开始骂即个约拿，你做啥物代志啊？是要安怎互咱的第16节安怎？认识遮个人大敬畏耶和华。第5、第10、第16节，因的心情的变化，咱来搁来想一解经文安怎讲？伊是毋捌上帝，所以惊。第2解，知影即个上帝遮尔有权能，遮尔安尼创造一切，遮尔掌管一切，会使化水的跟动的即种所以安怎？大惊。第16节安怎？无共款是大敬畏。拄着啥代志？因祈祷了后，上帝就互海印平静。因拄着的即个上帝，因伫咧即个危险的中间，因真实来经历即个上帝。怎样种足危险、种紧急的状况，慢慢，互因的性命原来是足紧急、足危险的安尼落来。祈祷上帝了平静，开始因的活命。你知影即个活命的开始，就是慢慢因的一个上升人生，明白上帝了后，因的人生就会互上帝引带了无共款的一个生命方向，因的生命就会使丰富起来。咱因知影即个真实感受着，所以因的态度是认罪来信靠来倚靠上帝。即个真实的感受甲真实的经历，这是啥欠缺？咱有欠缺安尼无？我甲你讲，即个约拿伊就是欠缺即件代志。咱来想约拿，伊是毋是有明白上帝啦？伊对上帝有了解无？
伊知影上帝吼，对伊伫咧船顶对水手讲的话，就迄面讲，约拿伊知影上帝啊，伊最了解上帝，无上帝哪会叫伊做代志，佮听着上帝的声音，吼。伊嘛拢知影上帝是创造的上帝，掌管的上帝，吼。上帝佫会来用伊，伊拢知。所以伊对上帝的明白，伊毋是无知的人。毋过咱看到当一个明白上帝的人吼，甲上帝之间产生了一道墙，安怎讲？墙，有一道墙的时阵，敢若有一个，咱昨去食饭，甲青少去食饭，迄种隔板，要讲话话，我安尼为隔板不光，吼，真麻烦安尼。但是你看人甲上帝之间有一个隔板的时阵，你看到什么代志？佫出现了遮尔危险的状况，吼。但是呢，咱来看，约拿伊的知识，约拿的知识，互伊会当一份无机会来听着福音，无明白上帝才会水手来传讲即个上帝传令，传讲上帝的福音。水手反倒转来倚靠上帝，因此来得救。这水手因着找着因主亮对了，但是约拿的知识有互伊家己找着出路无？无，吼，伊嘛无办法互家己找着一个活命的出路。安尼约拿的评分点伫倒位？咱拄仔讲甲水手同款，约拿真实感受、真实经历着上帝。所以咱第17章的上帝替约拿备办的是一个啥物？死亡的危害，即个经历。第17节讲，耶和华备办大鱼吞约拿，约拿伫鱼腹肚内3日3暝，知影？上帝替水手备办的是一个风景，伊个天选点就是来明白上帝，求叫上帝真实来来经历着上帝是带因渡过危险的一个精神。即个约拿呢，伊真拢会晓知啦，可是伊煞无替家己找着一条活命。即摆上帝，互伊真实来经历着，你爱单独来会主啦，你爱灵修，你爱伫鱼腹肚内关3日3暝，吼，咱常常嘛是就是爱安尼，来经历单独来会主的经历，互咱搁较了解着即个上帝甲咱的关系，搁较听着清楚听着上帝的话，互上帝会使医治咱的内心。所以咱拄有讲啊，约拿伊就是心内拍开，吼，常常咱家己心内有问题，咱拢讲无啦无啦，我著下死命还一直做代志就好啊。毋是哦，上帝拢知影咱的心情，就是嘛有可能是下死命做，有可能是歹做去困，都有撇闪撇，吼，这两种的极端。那是上帝讲，你爱来，就亲像约拿，你爱来单独来会主来面对我。伫咧即个经历中间，生甲死的经历的中间呢，伊互约拿好好来学习，好好来知影爱拆小性命。即个上帝掌管了约拿的性命，但是上帝有甲伊的有捆绑着伊的心无？无啊，上帝是，其实上帝嘛会使改变人的心意的，但是上帝爱伊的仆人，爱伊的囝儿，毋是讲安尼勉强，安尼叫像拔掉的，好，你甲我来，甲你拔掉，吼。上帝爱伊的仆人有一个自愿、心甘情愿的心，会当体会着上帝的心，会当甲上帝，会当对着上帝活泼起来的即个心。看咱家己的心是愈来愈活泼的，也是心甘情愿的，也是讲哇，我个无得，我个不得已啊，无做我个安怎像安尼A拿共款会叫安尼抓转来，所以爱做。上帝其实毋是爱安尼。咱下面你搁转去看第2章、第3章，你著看到约拿就是继续做伊家己的啦吼。
伊是乖乖仔去传，可是传的话，怪怪安尼吼。不过是真厉害的布道家哦，讲一句话尔，就全城的人拢来信主，拢来挖苦，拢来悔改。好，咱常常爱来讲，咱是毋是甲上帝的意思？上帝爱咱做啥，咱无认同，咱就无去做。咱来想，也是讲咱感觉讲，我搁做袂，上帝爱我去做这，我搁无才调做啊，无信心去做啊，我哪有办法做？所以我搁无爱接受上帝的意思。吼，上帝要做代志，我有感觉这无啥物人，所以毋免做。我无认同，我无想要做，我无爱做。即个种嘛是真小俗，这就是甲上帝的意思、上帝的话当做啥物？仅供参考而已，参考看看啦。上帝的话参考一下就好，上帝的话参考一下就好啊，毋免家己掠做真，吼。安尼个讲起来，其实这个是无顺服，无将上帝当做上帝咧看。对信仰的角度，咱知影上帝掌管，但是实际上呢，咱的生活的定定呢，却是咱家己伫管理，咱家己来掌管一切。咱可能有真侪理由，亲像约拿共款啊，想骗上帝，有家己认为的正当的理由，会使来甲上帝辩论，吼，也是讲，我就是歹插你的话。但是这一切理由拢行袂过一个基本的问题，是咱上爱来思考的问题。到底伊是主，还是咱家己是主啊？这个问题你也来想看，吼。到底上帝伫咱的生命中是救主尔？啥物叫救主？敢若迄个拍火的消防员，火倒去啦，紧来拍火一下，拍火了后，拜拜，再见。也是讲，伊是主，所以咱的性命，咱伊是咱性命的主人。咱逐项代志，生活中的每一个代志，拢爱听伊的，拢爱顺盼伊的。兄弟姊妹，当咱尊重军队，较欢喜的。咱应该爱选择的是即个上帝的，迄讲庇应就是伊的本质。伊是啥物？伊本来是啥物身份？我有讲过，伊是创造大海、大地的，吼。伊的本质是啥物？也是讲，也是咱来甲享受着伊的拄应。拄应是啥物？就是敢若拍火来救咱一个啊，吼，做啥物代志？伊做了啥物代志？伊做啥物工？即个救主尔。你有听明白我的代志哦？这两项代志拢真重要，但是倒一项爱放在头前，你爱来明白伊的本质是啥物？毋是单要来享受伊做的工尔。上帝吼爱咱的，常常毋是讲来考考堂仔食的囡仔，是咱知影咱是伊的囡仔。即个道理有听明白无？吼，较使咱会使有安尼正确的信用的观念，上帝的本质会伫咱的内面恢复去，因为咱是照上帝形象来创造的，是毋是？咱有上帝即个水的本质伫咱的生命内底，咱即个本质会愈来愈显明出来。比如讲，上帝的仁爱，上帝的慈悲，上帝的能力，吼，遐侪本质咱拢知影。即个本质会在咱内面愈来愈显明出来，敢若一个光安尼，咱会使反照出上帝的荣光出来，伫咱的身躯顶面，会看到上帝安尼遮尔水的光，伊是咱敢若是月亮反照太阳光共款，反照出来遮尔光遮尔水，吼，就袂安怎变成约拿安尼倒撇闪撇上帝的光，吼，互家己落伫黑暗内。咱爱应对上帝的光，因为咱知影上帝的本质，咱内面嘛有上帝的本质。有一个牧师咧讲吼，咱若读约拿书爱，会使互咱搁较明白家己，嘛会使搁较明白上帝。读约拿书的时阵呢，毋是替别人读的，是替咱家己读的。所以咱读约拿的遮个代志，咱
互咱来思想咱家己啊，是毋是咱嘛常常会拍架？心内底有一个死架会拍袂开，我毋知影是啥物。这上帝知影，上帝敢若像引带约拿同款，互你慢慢来拍。吼，咱来感谢上帝，了解着上帝呢，无所不灵，无所不在。毋甲了解伊了后，咱搁安怎经历呢？了解袂互咱，了解吼，当时会亲像咱亲像约拿安尼，知影甲知识尔，但是有真实的经历了后，就会使甲主同心同行，即种的顺从伊、顺从伊。毋茫呢，咱每一个人拢会使伫咱的生活中是一个尊敬上帝、上升人生，毋是糟蹋上帝面的下降人生。互咱来三角来祈祷。上帝，阮感谢你接纳阮心中的忧闷，常常想袂开，常常有私心，常常来得罪你。请你伫阮头壳发昏的时阵，叫阮来清醒，来想着你的疼，想着你每一项代志，拢有你真好真水的意思伫内面。帮助阮虽然想袂明白你的意思，会使放落阮家己的私心，来顺从你，来尊重你。求你使用阮对你的明白传福音，互人来倚靠你，也为阮家己来规办一个单独甲你会面的时间，互阮更加来亲近你，搁较深来听你，一心愿意来跟对你。感谢上帝，听阮的祈祷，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阿门。应该是也会等到中大经营，咱来分享。本来天灾，咱来上帝尽快做，来当存到伊可以打底。好，咱这是我来信息新信息490几首，490几首，主的福音是人人着听伊那是，就是有听有行，就是智慧建立，也记得传授。那
谢上帝，感谢你的保守甲看顾，感谢你，每日拢赏赐丰盛的恩典互阮，阮会当所需用的拢得到充足，会当来伊的路路饲下得到好处甲喜乐，求你加添阮的信心。帮助阮会当安安来去调理，结连日子，会当来凡事顺坦伊的意思，会当遵照伊的道路来行，帮助阮的性命会当结出水的果子来荣耀主你的名，当阮众人甘心乐意的奉献，会做圣工的路用，求主来感动。我们呢，感谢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就是我们来报告奖金，咱先来当一个报告，根据辛苦来，来过来唱。我的老乡下列席，万会庄地大了乡下列兵，谢天大萨高一带来。万会大了乡下列席，万会庄地大了乡下列兵，谢天大萨高一进站。各大会在。我是来报告，今仔日咱的主牧师将会采采去高级教会联合站在座，感谢教会领导以和为长，上帝祝福伊家庭在用站。礼拜后是主题上关于咧谈，请后世同工拿来站。礼拜后主日记4号，就由第大家来分享。注意下班这个，欢迎所有的参加。还多一点，大家正式了有会在年度主讲讨论，注意是会文欢迎社区朋友能多多来参加。同时，长期关一同值班，记得感谢很多人发生的。由于因为遐个就是然后要建设设备，在这个顺便可以用应该是常态性，要符合那个主要这个办理。高平安，让大家在一个21日，这礼拜下礼拜11月10日，拜一到在高点开始。金阳宫3平班，11月14拜3，整个实践。这里头是11月20拜2，都3项他现在都已经要设备，拜拜，在那个上周末欢乐，周末欢乐菜，就是另外一些康乐啊，加在各校的小朋友哦，在11月21日是后礼拜抗的开始，主日，感谢抗会会长把大部讲老师，你按照如何看待事情，要哦，你安怎看待事情？当日有第2礼拜，要庆祝婚姻节，要去送互这个满19年的抗日阮美好的人，完全祝福每一位抗日婚姻中还是在上帝方面的这反在人今年结婚满10年，没有啊，我们都是
洪朝宗甲邱朝济因7站，简单吼。中国甲出生地4人，咱的生活书，咱有书300年了吼。之间4位啦。明甲小弟，拢无简单啊！过30年，拢要做嘛。加油！若有记无着啊，先做出来，才能我今日1月28日是1年1度的感恩节，阮会举行献上感恩的节，感恩礼拜，挂感恩卡。感恩卡方面，感恩方面，甲感恩献上，感恩节因各样少量开启婚姻节，所以有2场礼拜。阮经要送互师刚刚这礼物，要改去咱圣诞节期间吼。中会有女时间保证22个节礼拜9点半，下晡的时候，主办庆祝66届年会，请咱若要去了，叫圣经连续剧3年期啊，13章。1月份咱来背圣经是毕竟书2章到90章。这个时间咱来做的设施来庆祝。11月15是瑞珍节，1月7日露露节，1月20是分手的方面，应是也是讲这个一周这个刚好排队啦，你是要来请民主出来做排队。咱非常感谢咱杨传道今仔日，互咱非常好的即个勉励吼。咱人生若是有心结吼，就是下降人生。伫咧上帝内底，若得到讨饭，你就会上升。我先小可佮咱预告一下，咱下礼拜差一定也是非常精彩的吼。就讲头头有提到一个问题，讲为什么即个约拿吼去尼尼微安尼行一工来尔？所有百姓拢会反悔，有一个传说安尼讲吼。伫咧迄个尼尼微城内底啊，伫咧100年前，就有即个传说，讲有一个人会来到因迄个所在来传福音互伊。迄个人什么款特征咧？就是规身躯臭烘烘啦，就是伊伫个腹肚底内底3工，迄规身躯臭毛规身皮肤拢白色色啊，就去互迄个鱼仔的胃酸甲伊安尼侵蚀甲白色色。所以约拿一起来，迄个尼尼微城的时阵，内心一看到伊，就是讲哇，即个人就是阮古早捌有即种的传说，讲有一个人要来传福音，所以今仔讲一工尔，规个城拢反悔，拢反悔也是因为上帝早伫咧100年前，所以你也想到上帝100年前就知影会老好的先知。其实咱圣经来讲，人凡事斗来，拢有上帝好的意思啦，咱若欢喜来顺你的人生就会不断着上帝咧祝福你的目标，你倒走嘛无效啦，要甲你抓就甲你抓，所以咱认可选择很重要，选择很重要。你要选择什么款人生，在于你的选择中。上帝帮助咱信心甲咱三甲基地，咱既然明白这个创造宇宙万有的上帝，咱一生爱
高调，互伊的祝福不断逐工伫咱内底。啊，毋若是变啊，迄个物质的，迄个搁较大的，谈到头仔讲，上帝的性情要怎样进入咱的内底，结出圣灵的果子，即个概念。求上帝帮助咱，毋若要得到上帝，互你祝福有几件事，有偌济万，搁较重要，上帝性情伫咱的内底结出果子。好，来，咱即时请咱起立，同心用即个创造宇宙万物、天地甲海的上帝，咱来恳求祈祷，来，咱三甲来祈祷。是阮的天父，阮的主，阮的上帝，阮满心感谢你的恩典。主啊，当阮呼求你的时阵，主你就要应允阮。主啊，你就要互阮的心内底有气来归应你。主啊，阮满心感谢你，求你帮助阮徛伫你的恩典中，勇敢壮大，会当靠着圣神的帮助，互阮的身心灵伫你的内面，拢得到医治。主啊，阮的人生内底有济的即个心感。这系大大细细结连伫阮的内底，你甲阮活得出主你所要享受互阮丰盛的生命。但阮恳求主你来帮助阮，主你的性情来感动阮，领导伫阮的中间，将阮的心结一个一个来偷开，互阮看见主你是遮尔疼阮。主啊，你要将荣光的荣耀的冠冕放伫阮的头壳顶。主啊，你遮尔疼阮，你遮尔看重阮，阮也搁要做啥物咧？主啊，求你伫遮帮助阮兄弟姊妹，拢会当来甲主你安安建连做一伙。阮要亲像迄个葡萄树的树枝建连伫主你的内底，阮要结出济丰盛的果子，一会当荣耀主的果子，一会当丰盛阮人生的果子，一会当互人得到利益帮助的果子。主啊，阮满心感谢你的恩典，主啊，恳求你遮来帮助，互阮的教会伫个今年即几年，主阮拢要伫遮来敲碎迄个失落的羊群转来。主啊，求你伫遮来帮助阮，阮迄个失个羊群，即个失落的羊仔，就是阮家己，阮要搁一摆转来到主你的面前。主啊，求你遮来带领阮，互阮来经验、来体验，真正来明白主你的疼，毋是伫个头壳内底明白，是阮的心靠主你的疼来管啊。阮知，阮爱转来到伫主你的家，阮爱活出主你的疼。主啊，阮满心感谢。帮助阮去做即个家庭这段，互阮甲厝内底的人的关系哪来人亲近，互阮知主你听伫阮的家庭的中间，是要来祝福伫阮的家庭。主啊，阮满心感谢，阮的教会咧推动即个 RPG 的祈祷。主啊，互阮搁较济来到伫你的面前来祈祷，互阮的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拢欢喜来到伫主的面前来祈祷，因为主你是听人祈祷的上帝，主你是要成就阮的祈祷的上帝。主啊，阮的一生在伫祈祷中，你才来领受主你的丰盛甲祝福。主，阮也求你才来看顾阮台湾的遮个百姓。主啊，你也帮咱遮个即个主治者，遮个政治的领袖，因会当用听主的心、敬畏主的心，伫遮来伫个遮来治理阮这台湾的百姓，互阮伫即个所在会当安居乐业。主啊，阮满心感谢你。主，阮也要为着遮个出国的兄弟姊妹，无管是伫英国的红旗，是伫个澳洲的诺文预防子平医生，是伫美国的即个彩银国强伟力，还佫有伫中国的即个质疑重视专家文坛易经，还佫有伫法国的即个梦如伫个南非的即个南非的即个谢英兄。主啊，阮拢交托伫主你的手中。主啊，阮恳求你帮助因，无论因伫甲所在，主你的性情悠然，甲因十甲同在，互因出入拢总有平安，互因伫迄个所在找着有一个属灵的家，伫遐来主业
互以下来得着主的亚看，得着主的保守看顾带领。主啊，阮满心感谢你，阮也为着身躯两只兄弟姊妹，这无论是翠兰姐，是即个幼宗，是即个春阳贵珍的小弟，伊的头壳会开刀复健，搁有即个新春兄。咱议员徛伫咱要来上前，884。上帝，行伫伊所要祝福的稳定的路，但愿主耶稣基督的稳定，天地上帝听候，以及圣神的相通甲感动，甲认证大家上甲你的，对即时到永世来无尽。阿门。